很多初学者都觉得 Linux 枯燥难学，不好入门。Linux 命令行与英文歧视让不少初学者望而却步。Linux 知识纷繁复杂，你该从哪里学起？ Linux 的内容浩瀚如海，如何才能循序渐进？请跟随我李明，请跟随我沈超，带你走进 Linux 的大门。大家好，欢迎大家继续收看兄弟连细说 Linux 配套视频，我是沈超老师。在屏幕上呢，有我和李明老师的微博联系方式，还有我们的兄弟连的官方论坛地址。大家可以通过这样的方式跟我们进行交流和沟通。那么今天呢，我们开始讲解 Linux 软件安装。本章啊，我们主要会介绍这样五个内容。第一小节，我们会介绍一下 Linux 软件包的这个管理的简介，也就是我们今天这节课的内容。第二小节，我们会介绍 RPM 包管理之 RPM 命令管理。第三小节是 RPM 包管理之 YAML 在线管理。第四小节我们讲源码包管理。第五小节我们会讲脚本安装包和软件包的选择。那么今天呢，我们先来看软件包管理简介。首先啊，我们说任何一个操作系统或者说任何一台计算机，如果没有软件做支持，它能实现的功能就会非常少。如果一台计算机没有操作系统，那我说它是一个铁疙瘩，它没有任何功能，就是一个空壳。但是如果仅有操作系统的计算机，它可以比喻成为一个花瓶，看起来很漂亮，但是只有一些简单的存储功能，剩下的这些功能都没有。相信大家呀，也在 Windows 当中经常需要什么聊天啊，看看电影啊，打打游戏啊。那要实现这样的功能，就需要有相应的这个软件作为支持。比如说要看电影就得有播放器，要聊天就得有实时沟通工具。那 Linux 当中也同样是这样，如果没有软件做支持，它能实现的功能非常少。当然 Linux 当中主要的软件都是集中在主要是给服务器来做应用时，个人软件呢，可能应用起来的感觉或者说效这个使用的体验度吧，不如 Windows 好。但是啊，在服务器端来讲，我们的这个软件，不管是从稳定性，还是从安全性，还是从软件的多样性来讲，都不比 Windows 差，甚至很多软件都比 Windows 要好。那么今天呢，我们就来先要学习一下 Linux 当中可以使用和安装的有哪种软件类型。首先要明确一点， Windows 当中所有的软件包都不能直接在 Linux 当中安装和使用。那也就是说，我们的在 Windows 当中的.exe 程序是不能在 Windows 当中直接安装使用的。那么这样做有好处，好处是 Windows 当中大量的病毒和木马对 Linux 来讲都是不可识别的，就算你上传到 Linux 服务器上，我看到了也仅仅只是一个不能执行也不认识的普通文件。但是也有一点坏处就是所有的软件包都必须针对 Linux 再做单独的开发。比如说我要在 Linux 当中聊 QQ， 那我就需要下载 Linux 版本的 QQ 才可以进行安装， Windows 的版本呢是不能用的。那这种开发在个人软件上可能没有 Windows 多，但是我们已经说过了， Linux 主要是做给服务器来用的，所以服务器端这样的软件数量是众多的。那在 Linux 当中能够识别的软件包主要有哪些呢？其实是两大类。我们看第一类就是说的源码包。什么叫源码包？顾名思义，就是把源代码直接开放给你的包，这也是 Linux 最大的特点，开源。那么源码包我们已知 Linux 是用 C 语言写的，所以呢这里的指的源代码包绝大多数都是 C 语言写的啊，当然还有一部分是别的语言写的，比如说 C 加加。那么绝大多数这个源代码包都是基于 C 语言写的。其实啊，最开始的时候，包括现在，包括 Linux 本身
都是 C 语言直接写完之后给你的时候，你能看到 C 语言代码的内核了。只是 C 语言用源码过来安装的话，它比较慢，还有一个容易报错，所以呢并不太，有时候不太适合初学者。所以我们现在的系统安装采用的不再是源代码包，那也就是说我们的 Linux 现在安装的实际上使用的是二进制包。二进制包和源码包相比，最主要的区别就是它是经过编译之后的。那什么叫编译呢？我们说源代码包是这样的，我们看一个源代码包，在这里我们能够看到的都是源代码包。那么源代码包从哪来呢？是要找各个软件的官方网站，从它的网站下好的。那么这里啊，超哥已经下过，那这里这就是阿帕奇的源代码包，我们后面会拿这个软件包来举例说明一下源代码的安装。那么我们先解压，我随便解压了一个文件在这里，好，大家可以看到点 C 结尾了。如果我们学过 C 语言就会知道这是一个典型的 C 语言源代码。打开它，打开要用写字板，记事本没有格式，打开。哎，如果我们学过 C 语言就会发现这是一个 C 语言的标准源代码。整个阿帕奇，甚至原先的时候整个 Linux 其实给我们的这个软件包括操作系统都是这样开源形式的给我。这样做的好处是啊，我可以直接看到源代码，这也是 Linux 之所以得到这样飞速发展的根本原因，开源。但是啊，这种源代码是拿 ABCD 写的。那我们知道计算机其实能够识别的代码是机器语言，也就是0101二进制语言。那么如果要想让计算机能够识别源代码，我们需要把这些源代码编译成为0101。那也就是说，这里说的二进制包指的就是源代码包经过编译之后的0101的机器语言包。这种包它首先不能再看到源代码了。我们 Windows 当中绝大多数软件包都是这样的，只是它的编译的格式不一样。 Windows 当中编译完是 .exe 格式，那我们这种呢，对 CentOS 来讲编译完是 .rpm 格式。也就是说它们两个之间都是二进制包，但是也不能互相通用。那么首先啊，二进制包我们说它不能看到源代码，但是它有一定的好处。好处是编译的时间比较慢。有多慢？举个例子，我们在 Windows 当中安装一个 QQ， 这个 QQ 大概现在的版本大概70兆左右。那么我们只要双击它的安装程序，下一步可能一分钟两分钟就能装上。但是呢，如果是在 Linux 当中用源码包来装，当然不装 QQ 了，我们假设装 MySQL， MySQL 的版本不同，那我们说现在的 MySQL 的版本大概是100兆左右，解压缩之后的包。那么如果是 Windows 当中用二进制包，也就是说经过编译之后的包，它的时间大概只需要几分钟就可以搞定。但是呢，如果用源码包，因为它要编译，所以它的时间根据你的机器性能不同，但是大概会在20分钟左右。那也就是说虽然大小差不多，但是编译远要比这个二进制包安装起来要慢。那这种二进制包啊，它是这样的，其实是厂商，也就是阿帕奇的厂商或者是我们的 QQ 厂商，在发行的时候把源码包已经进行了编译。这样做的好处是用户使用的时候节约时间，更简单，坏处是我不能再看到它的源代码。那也就是说源码包指的是 C 语言源代码直接给我们的软件包。 Linux 当中绝大多数软件包包括 Linux 内核都有源代码，都是源代码的。二进制包那是为了加快安装速度，简化安装操作，我们的操作系统或者说操作系统开发厂商进行了再开发，他先在厂家进行了编译，把编译之后的包给你。好处是省略了编译过程，安装更快，坏处是我不能再看到它的源代码包了，不能看到源代码。像这样的经过编译的包，哎，那我们说啊，经过编译的包是哪些呢？在我们的光盘里，我们这些光盘里的所有的包都是经过编译的。
在光盘镜像里有一个叫做 package 包的目录，进去可以看到这里面有好几千个这样的 .rpm 结尾的包，那这种包你就不能再通过右键直接打开，打开就算是你非要强制打开的话，打开之后是乱码，而这块用浏览器打开了，好吧，这个不管它，就算你强制要打开，它里面是乱码，你不能再看到它的这个源代码。那么这就是源码包和二进制包最主要的区别。当然我们后面还要详细去讲这些软件包的这种类别。那我们现在说啊，首先要做的事情要知道 Linux 当中首先是 Windows 当中的包不能用，其次是在 Linux 当中软件包主要有两类，源码包和二进制包。在 CentOS 当中，二进制包我们把它称作 RPM 包，那也就是说我这块写的二进制包实际上指的就是 RPM 包。哎，在光盘里我们看看所有的软件包都是点 RPM 结尾的，哎，那我们就知道了这种包就是二进制包啊。那我刚刚说了是在 CentOS 当中是 RPM 包，还记得我们在讲 Linux 简介的时候说过，我们现在的开发版本主要有两大系列，一类是 Red Hat 系列，另外一类是 Debian 和Ubuntu 系列。其实这两类系列最大的区别就是二进制软件包不同。 Red Hat 系列比如说 CentOS 它用的二进制包是 RPM 包，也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包。 Debian 和Ubuntu 系列呢，它用的二进制包是 DB 包。那两种包管理系统不同，除了这个区别之外，两种发行版本剩余的东西基本一样，命令、配置文件的保存位置啊、内核啊、这样的东西基本都是一致。那好，我还会把二进制包称作系统默认包，原因很简单，我们的 Linux 是通过光盘安装的，但是我们已经看到了光盘里其实全都是 RPM 包，那也就是说我们的 Linux 现在它的默认安装软件包就是 RPM 包，所以呢我也会把二进制包称作默认包。大家知道这三种说法指的都是二进制包，都是二进制包。好了，大家可能会发现啊，在这里有一个子类型叫做脚本安装包。首先这种包不多，并不多见，其次呢这种包绝大多数都是源码包进行再开发之后的源码包，它的特征是不需要手工安装。哎，我们的源码包都是需要手工安装的，安装过程比较繁琐而且比较慢。但是脚本安装包呢，它是什么，有点类似于我们 Windows 当中的软件，事先写好了安装界面，只要执行安装程序，当然 Windows 的安装程序一般是 setup.exe， 那我们这里呢一般的安装程序是 install.sh。那么这种脚本包啊，只要执行这种程序就会出现类似 Windows 这样的一个窗口界面，在这里面进行一些简单的选择，比如说安装位置啊，我需要什么功能啊，然后下一步它就会自动安装。哎，这种脚本安装包非常简单，而且安装过程跟 Windows 当中比较类似，但是唯一的问题就是这种包不多，原因啊其实它就是源码包，需要有人专门的人把源码包给它写一个安装界面。那么我们也知道 Linux 其实是给专业管理员来用的，那么写这种安装界面其实是给初学者来用的，那绝大多数人员呢，我们的管理员呢还是会愿意直接用源码包，这样的话它更自由，更加能够定义自己体现自己的功能。那所以说脚本安装包并不多，我们后面会举几个例子我们来看一下脚本安装包什么样。所以软件包分类我们先来说一下，主要就是两种，一种是源码包，它的特征就是开源把源代码直接给你，第二种呢就是经过编译之后的二进制包。我们 Windows 当中的所有的软件包都是经过编译之后的包，所以我们不能看到源代码， Linux 也有这样的软件包，也有这样的。那既然啊我们说源码包很好很开源，为什么还要开发二进制包这种包类型呢？源代码直接给我多好啊。哎，那我们就要分别介绍一下这两种包的特点。首先我们来说一下源码包的优点。优点主要有这样几个，最主要的优点就是开源。开源指的就是开放源代码。那
Linux 之所以在短期之内， Linux 的诞生是在1991年第一个版本，它要比 Windows 要晚， Windows 是在70年代就已经出现了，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比它要将近晚20年。那 Linux 之所以在服务器领域有今天这样的一个占比，或者说这样一个比重吧，那么跟开源是不可分割，那这也是 Linux 最主要的特点，开源。所以我们的软件包，绝大多数软件包都有开源的。那么如果是开源，那我们刚刚都看到了，我们找一下刚刚那个开源软件啊，找到看啊，这个如果是开源的，我们说如果我学过 C， 那么如果我的 C 语言水平还不错，我完全可以自己来参照它的这个源代码来写一个代码，或者说我觉得它的代码哪个地方不完美，我可以来做修改。当然这只是假设，写这样程序的人一般都是我们业界的顶级工程师，那么想要修改他们的代码还是很困难，但是最起码我们可以看，可以学习。要写程序，我们说最主要不外乎两种途径，第一种就是不断的写，第二种就是不断的看。那还有什么比 Linux 的整个内核源代码更好的程序代码？所以啊，这就是源代码最主要的好处，开源。那么除了开源之外呢，它因为是源代码给我的，所以它能够选择的功能就较多。那我们只知啊 ，Windows 当中它的软件能够选的功能非常少，比如说QQ， 我最多只能选安装位置，选哪些插件是否需要，其他的东西基本上都不能选。那我们说，我们后面在讲源码包安装的时候，大家会发现它本身自带支持的这个选项就非常多，而且因为它是开源的。如果我觉得他给我的选项我还不满意，我只要能力足够，我完全可以自己修改源代码，那他更加自由。这就是源码包的第二个特点。第三个特点呢，源码包啊是由我的操作系统自己来编建的，所以它的软件的执行效率会更高。我们经过统计，如果是用源码包安装的软件，比用阿片包安装的软件，相同的软件相同的版本在相同的计算机上，它的效率要高 5% 左右。大家不要小看这 5%， 如果我们的这个软件是对外提供访问的，比如说网站就是阿帕奇，那我的访问量可能一天的访问量就是几十万甚至上百万，那多 5% 啊，就是好几万的访问量。那我们就说啊，那源码包如果用它来直接装，那在我们不更改硬件环境的情况下，它凭空就能多出支持几万人，那当然用源码包安装更好，所以它的效率更高。第四呢，卸载更加方便。其实啊，源码包没有卸载能力，它所说的卸载就是你可以直接把源码包安装的目录直接删掉。我们已知在 Windows 当中，不管用任何一个软件，比如说我随便找一个软件看它不顺眼，我想删了它，绝不能用这样右键删除，原因很简单，它会遗留大量的垃圾文件，那这样的话会导致这个软件删不干净。那我们 Windows 推荐是通过控制面板里面的添加删除程序来删除，但是就算是这样删，它还是会遗留一些垃圾文件，然后呢导致不能完全删除，带来的后果就是我们的 C 盘越用越大。那我们知道啊， C 盘越大，你的系统会越慢，你的系统会越来越不稳定，这也是我们说 Linux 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导致不稳定的原因。但是对 Linux 的这个软件包来讲没有这个问题，你只要把它安装位置直接删掉，它不会有任何垃圾文件存在，这也是 Linux 之所以比 Windows 更加稳定的一个主要原因。好了，那源码包的优点主要就是有这样四个。那源码包看起来很好，看起来很美，那为什么我们当前的操作系统安装的时候是用在光盘里不是源码包而是阿片包呢？那说明它是有一些缺点的。那我们来看看它的缺点，缺点主要指的是第一个，安装步骤较多，尤其是在生产服务器上
安装一些大型的软件集合，比如说安装 LAMP 环境。 LAMP 环境我们后面会讲。那这样的包啊，根据你的需求不同，那在兄弟连给我们的学员做的开发环境，我们大概需要总共搭建17个软件包。而且啊， Linux 当中很多的这种大型的安装环境都需要有这样复杂的过程，比如说安装一些邮件服务器，它也需要有大量的软件包需要集合安装，这样的话就会造成什么，安装步骤非常多。我们学员在安装 LAMP 环境，搭建 LAMP 环境实验的时候，最容易犯的错误就是拼写错，或者是漏了某一个命令，那是因为它的步骤过多。那这是它的第一个缺点。第二个缺点呢，编译的时间比较长。我刚刚说过了，安装一个 MySQL 比安装一个 QQ 时间要多好几十倍， QQ 只需要一两分钟，但是 MySQL 呢就需要20分钟，而且他们的软件包大小基本相当，一个70兆，另外一个100兆左右。那这个时候就说这个源码包的编译是非常浪费时间。而且早期的时候 Linux 都是用源代码包安装的，而不像现在是用 RPM 包装。其实我们到现在还是有类似的 Linux， 比如说 Gentoo 这个 Linux 呢，也是到目前为止还是用源码包。那么如果用源码包安装一个几个 G 的操作系统， Linux 操作系统，它需要多长时间呢？你们猜一下。每回在这儿我讲到这儿，我们学员就会猜好几个小时一天，那可能超出大家的想象，需要大概3天左右的时间。这3天时间指的主要是它主要会干嘛，进行不断的编译，编译非常浪费时间。当然跟你安装的软件包多少也有关系，安装的包越多时间越长。这是指的熟练管理员，也就是说我能保证一遍安装成功不报错。那大家可以想啊，这么复杂的一个过程，如果说是手工安装，那么一旦报错的话，时间就会浪费更长时间。但是用源码包装完 Linux， 哎，大家以后对 Linux 比较熟悉之后，我们建议大家可以去用源代码装一点东西。如果你能正常安装完，你会对 Linux 整个的系统结构、启动过程、内核调用的过程都会有一个质的提高，对它的体验度。但是我说不适合初学。你们大家想啊，我们现在刚初学，我们前两天刚讲的命令，刚学过 ls 命令，甚至我连 ls 命令都不会，让我装一个纯源代码的 Linux 怎么可能装上？但是如果不装，我就没有练习环境。那这也是我们说之所以 Linux 又要开发二进制包的一个主要原因，因为它安装比较长，而且呢比较困难。第三个原因呢，因为是编译安装，一旦报错，我们的新手或者初学者解决起来就会变得非常困难。在兄弟连的论坛里啊，集中了大量的这种 LAMP 环境安装的时候的这种报错。那这些报错呢，因为都是源码包的错，解决起来新手很难解决。原因很简单，一般来说这种程序软件包报错，我们是需要调整它的源代码，但是这个源代码又不是我们自己写的，那么带来的问题就是我们想要解决它就会变得比较困难。哎，那这就是说它的三个的主要缺点。那么这些缺点啊，其实阻碍了新手学习 Linux， 也阻碍了 Linux 的普及和发展。所以呢， Linux 经过一段时间的发展之后，它也开发出来了它自己的二进制包。对 Red Hat 来讲，也就是说对我们今天讲的 SANTOS 来讲，它就是 RPM 包。首先 RPM 包的优点，它的包管理系统简单，也就是说安装、查询、升级、卸载只需要几个命令都可以解决，而且基本没有报错。那这样的话就非常方便了。第二呢，因为二进制包是厂商事先编译过，给我的软件包是已经编译完的，所以它的安装速度要更快，比源码包要更快。有多快呢？跟我们 Windows 当中安装程序的安装这个软件包的速度也差不多，装一个几十兆的这个程序大概也就是1分钟2分钟就可以搞定了。哎，这就是二进制包的优点。那二进制包有缺点吗？也有。第一个就是它事先经过编译，所以我不可能再看到源代码，
其实这是不符合 Linux 的开源精神，但是这是为了简化软件包操作而这个被迫采用的一种简化手段。还有它的功能选择不如源码包灵活。我们说了，源码包如果觉得功能不满意，我甚至可以重新编代码，但是对它来讲，首先它能选的功能就没有源码包多，其次呢，我也不能看到源代码。最后一个叫做依赖性。依赖性指的是说，当我说软件包 A， 它有可能要我先装软件包 B， 当我装软件包 B， 它有可能要我先装软件包 C， 这个时候我就需要先装软件包 C， 再装软件包 B， 最后装软件包 A。 那卸载的时候呢，一定也要是先卸载软件包 A， 再卸载 B， 最后卸载 C。 其实啊，在 Windows 当中现在也有这样的一些依赖性，只是它不像在 Linux 当中所有的 RPM 包基本上都有依赖性这么繁琐。比如说我要在 Windows 当中打一个大型的游戏，随便吧，找一个最新的游戏我要玩，那要想玩它就需要有一些东西做支持。比如说首先我需要有一块比较好的显卡，其次呢，我要给这块显卡安装最新的驱动，接下来呢，要安装微软的多媒体控制平台 Direct 的 10.0C， 还有我们现在很多一些大型软件还需要一些其他的支持，比如说 .NET Framework、VC2005、VC++2005， 甚至还有什么 Windows 开发的、微软开发的，就像 Windows Live 这种直播平台。那我们现在安一些比较大型的游戏，它也会在安装说明里会要求你安装一大堆的支持包，但是那个是 Windows 当中比较极端的类型，绝大多数的 Windows 包其实对这个依赖并不太明显，但是对 Linux RPM 包来讲，这种依赖性无处不在。超哥曾经装过一个软件包，它依赖20多个包，那这样的话装起来其实就会变得非常繁琐，非常繁琐。那我们就说这也是二进制包的缺点。当然依赖性我们后面会看到，讲 RPM 包安装的时候我们来看，同时也会告诉大家如何解决这个问题。现在我们知道这就是 RPM 包最主要的缺点。那好，我们举个例子吧。源码包像什么？超哥要做家具，但是呢，对市面上卖的这个家具我觉得不满意，而且我害怕它的什么原材料不合格，所以呢，我所有的工作都自己做，就相当于源码包安装。比如说，我先要去山上伐树，我自己去打铁钉，我自己去制作油漆，我自己来做设计师，我自己来做木工。好处是所有的原材料都是我的，我能看到，那源代码是我能够看到的，而且呢，我可以按照我自己的习惯或者说我的喜好来定义我的家具的样式和风格。那我们的源码包经过编译，所以呢，它的效率更高，它更适合我的操作系统。而且因为我自己做设计师，我能够完全凭空想象我自己愿意的这种功能，所以呢，源码包呢，它能够选择的选项相对来说也较多。这是它的好处。有坏处吗？当然有。第一个坏处，时间长，有可能过了好几年，我的房子都旧了，这套家具还没做好。那么除了这个坏处，还有一些坏处，比如说对新手来讲，也就是说我既不是木工，我也不是这个设计师，我只是买了套家具参照图纸来装。其实我们现在安全的源代码包跟这个就类似，这个代码不是我写的，我只是参照安装说明来进行安装。那如果顺利还好，万一报错了，比如说我要把这个木头塞到这个棚内，原先本来是能够匹配，当然没问题，万一不能匹配，如果我是木工，我可能很轻易就能解决。但是源代码不是我写的，它一旦报错，我要解决起来就非常困难，它并不适合新手。那这就是源码包。二进制包呢，就相当于什么，我要做家具，但是我去商场直接买，好处是快，买来拉家里就能用，坏处是我不能再看到它的源代码，它的使用的是什么材料我也不太知道。还有一个坏处就是我的这个它能够选择的家具样式
就那些，虽然我可能不太满意，但是我也没得挑，只能用它。所以呢，它的功能选择没有源代码包灵活。这就是源码包和阿片包最主要的区别。那么这节课的内容我们就到这里。总结一下，我们这节课是软件包安装的第一小节，软件包简介。首先我们要做的是区分清楚 Linux 当中有两种软件包类型，一种是源码包，另外一种是阿片包。源码包的好处是开源，它的功能可以自由定制，然后呢它可以什么，它的安装效率最高。缺点是，源码包的缺点是安装慢，一旦报错不好解决，不适合新手。那么二进制包呢，它刚好反过来了，好处是安装快，安装简单，但是呢它的缺点是我不能再看到源代码了，而且呢我不能按照我的要求定义那么多的功能选项。这就是我们这节课的内容。好了，我们下节课再见，这节课到此为止，再见。如果你想和我交流 Linux 学习的问题，可以登录兄弟连官方论坛，你就可以找到我。如果你有任何疑问，如果你想获取 Linux 的更多学习资料，请关注汽车 Linux 微信公众账号，你就可以找到我。